你真毒啊。嗯呐，夏天要骑自行车，我说不行啊，这点骑就得中暑。我说晚上骑着凉快凉快。哎，这脚更大了，看。啊。啊，一掌来长。这一掀一下，你更快了。啊，用不上一星期就能吃了，不用你说，三天两天就一天呀。睡了吗？啊？刮睡了吗都？这都刮地下去了。啊，那天下雨下的呀。嗯。这是伞架子，完了我们的伞报废了。完了，姐夫。啊？你的伞报废了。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，没事。哎呦我的天哪！嗯。避开门哦，避开门。咋这么大风啊？那当然了，你整个肝鼻硬就好了。感觉没有啊。这还先呢，下的雨小呢，下雨多了。啊，这大老远都拍了，啊，先干折了，完了。哎呀呀，全都干倒了。啊，全倒了。哎呀，白瞎了，都长这么大了。搁过日枝上还照样好呢。这生命力老强了，棍子插上给它绑上。别给我唠，给你搁到这儿。我这边绑好了，再一颗黄的呢。嗯。这黄的也开了，我就把我这花伸在枝上了。你这辣椒是买的秧子，是买的栽子？栽子。挺好吧？正经的呢，俺家有三颗，三颗死一颗，剩两颗，哎，真乐意。俺们那边卖那个栽子就不行了，那我买两颗。那三颗花三块钱呢，嘿，你还能下饭，我下饭我喝不着了，关键我没劲儿。老二，你看过秋葵吗？老二，秋葵都种过，种过呀。秋葵啊，你看哪种过？没种过。那年我没给你整过呀。啥样的？这个地下这个就是，不好吃。你看，所以说妈，我老为啥记不住？因为不好吃。这姑娘摘的不好吃。你摘没摘过？忘了就对了，因为不好吃。我觉得挺好吃的。这个柿子也倒了，这还能行了吗？这隔着没事。啊，那这就让这么耷拉着可以吗？这风吹挺大呀。这没事，这边都没事。这啥呀？都风吹的呗。一场暴风雨过后，菜园遭袭击了。这先下雨下透，再刮大风，像这暴雨。我们那啥那个就是大地全倒。你看我这几个苞米长得也挺好啊。嗯。又发现红的柿子。悄悄，柿子，吃不吃？刚给他们买玩具。你不吃？老吃柿子？洗洗。熟了吧？这么熟都快，我不快。洗洗。妈，给你刚洗的。哎。好吃吧？好吃。有柿子味儿。我老都不吃。爸。嗯。给。我洗完呢，尝尝。柿子，咱们种的。嗯。甜。